来吧，我们来看看宝马高频发生的 B 柱的异响问题。有些人没碰到过，先来感受一下异响到底是怎么样的。就是这种很轻的高频的哒哒哒哒的声音，如果你也有，恭喜你，你的宝马 i3 就是 B 柱有异响了。按照我的观察，一般是2万公里以后会出现。我的 X3 现在是19000公里还没有出现 ，i3 现在3万公里多了，大概是在25000公里出现的。它其实就是车门的胶条老化硬化了，与 B 柱摩擦和震动的声音。那怎么解决呢？有人说抹油，有人说贴纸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只花7块钱就能解决的方法。就是这样的一卷胶带，它的学名叫植绒胶带，随便哪个平台去搜一下植绒胶带就能搜到。然后这个胶带怎么贴呢？这个植绒胶带你就买1厘米的宽度，不要买宽了，正好可以契合它胶条的一个宽度1厘米，我们就在这上面把它贴上去。这个胶带其实就是一面带了双面胶的一个布胶带啊，植绒布胶带。然后我们这个胶带怎么贴呢？大家可以上统称地搜索了解各种有用的汽车知识。我们就贴到门边缘的最左侧的边缘位置，带绒的可以防止摩擦的一个胶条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就严丝合缝的贴上来，宽度正好够，不要买宽。再强调一次啊，慢慢贴，把它往下拉，半分钟就能搞定的事情。其实异响的主要原因就是这边跟这边在摩擦，所以它在震动的时候就会发生咔咔咔咔的声音。那植绒布胶条就完美的解决了这个问题啊。好了，这个异响的问题就这样完美的解决了，博主亲测有效啊。剩下的大概还有6.5块的胶带，留着以后再用吧。